这绝对是你见过最恐怖的躲猫猫。三个练瑜伽的美女为了练胆量，相约来到了郊外的废弃闹鬼别墅，要来一场惊心动魄的捉迷藏。三个人轮番作为抓捕者去搜查，只要有人不被抓到，就会得到别墅的1年使用权。每轮只有5分钟躲藏时间，几人讲好规则之后，立刻冲了进去。这个古堡在当地很有名气，已经废弃了10几年，里面各种古董和豪华家具应有尽有。但愣是没有人敢去偷，甚至家具的摆放仍保持整齐。2个女生小心翼翼地在里面探索，生怕惊动里面可能存在的人。说实话，她们胆子是真的大。小黄还在里面弹起了钢琴。2人在1楼转了一圈，不仅没有找到合适的躲藏点位，甚至还被房子里的摆设吓得不轻。在经过一番摸索之后，他们找到了一个木箱子，将里面的衣物取出来后，小丽就钻了进去。不得不说，这个藏匿点简直太没技术含量了。1个人藏好后，时间就结束了。小美不管那么多，直接推开门就进去了。说实话，在这种环境里，最害怕的应该不是躲藏者，而是搜查者。木地板吱吱呀呀的声音，没点胆子的人还真不敢进来。而小黄此刻终于在楼上找到了位置，就在地板下的隔层。他凭借纤细的身材就往里钻，可惜的是这个空间太小，根本无法容纳他。于是他将目光放到了头顶。由于整个房子都是木质结构，所以他每动一下就会有滋滋的摩擦声，这可把小美吓得不轻。她也不知道这声音是什么东西发出的。此刻小黄已经钻到了阁楼上，这3个人胆子是真不小。眼看1楼没什么收获，小美开始侦破2楼，但是房间里放着的洋娃娃看起来非常瘆人，她瞬间觉得汗毛倒立，脊背发凉，于是赶紧换别的地方搜索，结果就发现了一个楼梯。此刻小黄已经想好了吓唬她的姿势，这点给大家预告一下，胆小的家人等下可以直接跳过，不过现在不用，因为小美接着往里走，一进屋就看到了床边的柜子。小黑就这样被发现了。在有了1人的陪伴之后，小美的胆子就大了很多，开始往阁楼进发。这里我得提示一下，胆小的直接跳过就可以了。I've ever been on in my entire life. Oh my god, that's terrifying! Lily, this is the worst thing I've ever seen. Are you possessed? 小黄这个老六倒立着等待小美搜索。说实话，我看到这里也吓了一跳。就这样，2人被成功发现。接下来是第2回合，这一次轮到小美和小黑进行躲藏。小黑由于已经有了1轮的经验，所以他直接带着小美来到楼上。2人发现就在一个书架的下面，有一个大概30厘米高的夹层。小黑想都没想就钻了进去，整个的姿势也是非常怪异。不得不说，老外的胆子是真大。而眼看时间来不及了，小美只能找一个床钻了进去。现在轮到小黄开始搜索，然而1楼并没有什么很好的藏匿点，搜了一圈之后并没有什么发现。小黄上次也稍微探索了一下2楼，所以楼上藏人的概率更大一点。他在探索洋娃娃的房间时，突然听到了一些异响，这可把他吓了一跳，赶紧跑到了另外的房间。结果他一个下蹲就找到了小美，这真的算是误打误撞了。不过为了把氛围衬托得更恐怖一点，也为了展示自己的好身材，小美直接一个倒立下腰就从走廊跑了过来。Oh my god, oh my god. Hi. Oh my god, I'm trying with you. Patty cake. Patty cake. 说实话，这还真的有点恐怖片的感觉了。谁要是冷不丁的来这么一下，肯定会被吓出心理阴影。2人娱乐结束之后，小黄开始继续的搜索。他先打开了小黑后面的衣柜，可惜并没有什么收获，于是转头开始研究书架。谁曾想底部的缝隙太大，一下就把自己暴露了。就这样，2人也被成功抓住。接下来就轮到小美和小黄开始躲藏。在刚才搜捕的时候，小美已经想好了自己要藏的点位，她直接来到一个箱子前，还是选择倒立下腰的姿势，把自己塞到了里面。不得不说，这姐们是真的拼。接下来是小黄，他也提前给自己物色好了位置，那就是床下的滑柜。这个地方一般人确实想不到。小黄直接一字马坐进去，上半身躲进去之后就关上了门。这里可以看出他的柔韧性真的牛。随后小黑就开始进行搜查，现在他已经知道常规点位是不会有人了，于是也是选择来到了2楼，神不知鬼不觉的就来到了小黄这里。其实原本在观察完一个床之后，小黑就准备走了，但是没想到旁边的床缝隙太大，导致小黄位置暴露。这个确实很可惜了。由于刚才楼下小黑都没怎么搜，于是2人来到楼下，开始对角落进行检查。很快就找到了一个箱子。小美想着你可总算找到我了，
老娘藏的位置这么简单都没找到，脸都被憋得通红。不过还好，最后3人没有一个人胜出，所以都没有取得房子的1年使用权。